风冷镭射刻度管选择至关重要。这是刻度管标示范围10+10，这是安装在零焦距的位置。以下我们透过真实焊接来确定不同的刻度管聚焦对焊接强度的变化。刻度管零焦距，刻度管负1焦距，刻度管负2焦距，刻度管负3焦距，刻度管负4焦距。焊接正面成型不容易判别差异，但焊接背面能明显看出，刻度管负4焦距背面明显更透，所以我们建议初始安装刻度管安装在负2位置，如此通用性更高。